简陋，年转化率30%，波兰森林乡村小木屋，首都华沙周边乡村民宿，2套独栋别墅加大庄园，200个拿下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波兰的别墅。所以这是我们的厨房，然后可以，每栋小木屋都是2层，楼下有厨房和客厅，楼上2个房间可以看到森林的景色。夏天这里空气很清新的。不光如此，外面可以烧烤、喝咖啡，空气清新，负氧离子高的不得了。冬天烤火炉简直爆赞。很有情怀的庄主的妈妈搜集了很多年代的老物件，整个庄园像个博物馆。你们就说光这些老物件是不是就很值了？要退休了，希望有缘人能接手庄园。2套独栋别墅小木屋，外加田园农庄，做民宿绝佳，收益率极高。如果是自己居住，那简直是享受田园生活的好去处。开车离华沙不足1小时，位置极好，闹中取静，绝对是自住或民宿的不二选择。找波兰妞，带你看尽波兰好房子。